张兰昨日5月22日在直播间爆料孙子退学一事，指责孩子没人管，引发网友热议，大家纷纷呼吁兰姐和小飞赶紧要回抚养权。面对此事，张兰有了回应，她表示小飞现在正在台北处理此事，孙子上的是贵族学校，也是小飞千辛万苦才把孩子放进去的。小飞本来应该是昨天就回来了，但是呢找琳琳上学的问题啊，让琳琳被学校给开开了。因为总之不去上课，因为人家那个小飞费了九牛二虎劲进的那个小贵族，跟姐姐一学校，这对于我来讲是打击最大，其他对我打击都不大，没人管他呀，不做作业啊，不去上课。如果小飞暗号输了，早都诈了骗了，明白吗？弯弯的媒体也早诈骗了，对方的工作室嘴替早就诈了天了啊，宝宝，其他的不说了。对于抚养权的问题，张兰暂时没有正面回应，但正如网友们所说，大 S 照顾不好小孩，汪小菲完全可以用此理由要回抚养权，还是说这一次又是大 S 的手段呢？要知道随着两人的官司临近尾声，汪小菲屡战屡胜，上个月汪小菲甚至直言不和大 S 斗了，孩子来北京敞开怀抱欢迎，疑似放弃抚养权，见孩子也无法牵动汪小菲，所以大 S 也干脆摆烂嘛。不得不承认，大 S 和汪小飞两个做父母的都太不称职，明明是超越大多数人家庭的环境，却让孩子在这么小的年纪就厌学，甚至被学校退学，孩子以后还能成才吗？如果一心一意为了孩子着想，两个人都请放下恩怨，用爱呵护孩子吧。